大家好，我是胡夫骑射。今天的话呢，花一点时间呢，来给大家分享机械战队啊，也就是这个，一个使用了官方的一个大力神，专门做它的一个放大，还有加合金版本的。那我左手边的这一款呢，是正版的一个模具，它的一个大小尺寸的话，相信这个非常容易就看得出来了啊。那它还有许多的一个改变啊，具体第一个最明显的呢，就是它多了两个附加的这个弹的部件。那这两个弹的话呢，是都是一个都是塑胶的，并不是金属的啊。金属的话是有链条的部分。那这个的话呢，在标准的一个官方的一个就是说电影公司的一个设计图来讲的话，其实它确实是有这么样的一个大铁球，然后上方的这个部件的话呢，确实也是分成两个部分的啊。那这个的话，网络上都有图片，各位可以去搜索一下。那因为它是附带了一对啊，那这个为什么附带一对的话呢？因为电影里头的那个大力神的话，它是有两个弹弹的啊，那所以它就附带了两个。那另外一个弹你要放在哪的话呢，就请你就不要放在自己身上，还是放在他身上吧啊！我们自己已经有两个了。那他的话呢，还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改变，就是他上面的这个铁爪啊。原本的话呢，这个官方版本的话呢，就是只有外面这个像是框架一样的东西，但是它里头的话就多了这两个。那多出来这两块的这个部件的话呢，它当然是可以合并成一个主体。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关节可以转动的啊。两侧的一个造型的话呢，只有在末端是不一样的，你看了。多出的一个关节，包括这个地方也是可以转动的。那在变形合体的时候呢，不对，应该是说在组合成这个，不对，应该讲也不是组合，就是它变形的时候呢，这个部件是要拆下的，是要两边做一个合体。那另外一侧的话呢，则是有一个爪子的一个造型坦白说是透过这个玩具的话，我才知道说，原来它这个在电影里头，它这个地方是真的是一个手爪的一个造型，本身还可以转动，那本身也有一定程度的握持力度如果你要的话呢，你也是可以把它的这个。这个部件呢给握过去，然后呢两个这个铁爪的话呢是稍微握紧一下，OK。如果你想要实现它这个两个铁蛋呢，是在这个身上这样晃啊，也是完全做得到的。然后的话就是身上的一些涂装细节的不同吧，像是原本这个官方的版本这个地方因为这个黑色部件上面涂黄色压不过去，所以变成柠檬黄了。然后这些部件啊，到了这些所谓的一个。大家都非常清楚了，这什么放大精图版的话，都会再加一些细节。这个的话呢，我们也就不再赘述了我大概讲一下这一款的这个 KO 的这个高塔的话呢，它最大的毛病呢是它的这个关节在这算人嘛？好吧，在它的一个所谓的机器人形态下呢，这个铆钉这个地方的话我觉得是比较松软一点。它其实不是说到完全会晃，不是说到你看。你这个，我在想它能晃到什么时候才掉下来。它本身并不是说摇摇就会掉了，而是它本身玩具呢就有一定的基本重量啊。这几个多重关节的话呢，我觉得支持力度来讲的话呢，相较于之前的跟大家做过的两款呢，这个可以说是相对疲软了很多，相对疲软了很多。那再来的话，它的一个头部啊，这个地方也是有一个改模了，就多了一个这个部件。那它的一个关节的话也多了一处。那头雕的话呢，差强人意吧就是其实也不难看但是这个眼睛的红色不如官方那么样的血红，邪恶指数上的话呢，就稍微有一点下降了。它最大的在过去在做这个 Hasbro 的这个版本的时候呢，我对于高塔这个角色的造型呢，就是称赞它的一个角色的一个形象够怪非常非常的异形的一个感觉。那还有一个地方，它这个地方是稍微有点改变的，这个地方。它这里原本的一个官方的版本的话呢，这个地方就是一个只能前后动的关节，但是它这个时候在这里其实变成了是一个根部变成是一个球形关节，这样各位可以看得到幅度的话是稍微有一点增加，但是呢，效果也不是说非常的显著了那原本的这个地方这个空洞呢也还是存在的，但是不管怎么样的话呢，这个改变还是有的特别是上面的这个两个这个分出来这个爪子的部分的话呢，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亮点。那我们现在来示范一下这一款放大版本的一个变形过程啊。首先的话，我们先把上面这两个部分呢恢复成它原本的一个在跟官方形象比较接近的。那但因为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关节可以转动的，可能你把玩的时候呢会乱转，但是没有关系，你原则上就是把这边这个凸啊，要把这边这个凹啊，你把两侧呢是对到同一侧，那以及这个地方呢也是有一个凸跟凹的一个结合，你就只要把它转到同一侧啊，
然后就可以做一个反正能够扣上去的角度那一面就对了啊，并不需要特别去牢记。然后这个地方是可以推动的啊，你转过来之后呢，原本上基本上这个地方只要平就可以了，因为有时候你在玩的时候你可能会推成这样，那你转过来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啊就没有一致，没关系，再把它推过去就可以了，这个问题来讲也都不大。然后上方这个爪子的话呢，并没有特定的一个方法了啊。那你转动的时候，你会发现它是一个不对称的，因为它不是在正中间啊，这个就不要在意，因为它的结构就是这样的。以及的话呢，你这个看到这个地方啊是有一个缺口的，这个地方上面有个缺口，它的话呢你往上推啊，是对应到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凸的，你就是记得这样子把它往啊不对，这个凸的位置在这里啊，对，这个地方就是要对应我刚刚讲那个凹，这样往上推啊。其实这个并不难，你只要往上推的话，正常的话伸长了之后往里面嘟啊，基本上就会刚好卡进去了。那这个呢就暂时的先回复到它的一个这个非常这个吊臂的这个部分。再来的话呢，我们就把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给打开，后面的这个部分，后面这个地方给做一个打开，就轻松的就可以打开了。也不对，我们先变头吧啊，这个地方先往上推，然后呢这个往里头塞，然后因为这里有一块部件啊，这里多了这个部件可能要稍微折一下，然后的话呢才能够顺利的把这个脸的话呢给塞进去。原则上也是挨着可动关节推进去，它自己基本上也都会到定位了，也不是特别难的。那只要把这个地方给翻出来啊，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地方开始做一个解开了哦，这个地方给解开，解开之后的话呢，我们把这个脚先往下放啊。这里推过来的时候呢，你看到没有？这里是有一块凸啊，这个凸就是要扣进这个洞里头。那这个手爪可以先放进去啊，然后我们就是把这个地方转过来，转到对这个凸对进这个洞，两侧都是一样。但是呢，先不要急着放进去啊，先不要急着放进去，因为的话呢，两侧的话呢，必须要同时做一个进行，还不止啊，这里，好，到这边。OK， 到这里把它转进去啊。那这个时候呢还不急着放进去，为什么呢？因为你看到这个地方，这里面还有个凸，对应边也还有个凸，它是要把这个部件放下来之后呢，这两侧里面的凸要放在这两个洞，所以它一次的话呢，一次要扣四个卡扣啊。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还是要稍微去练习一下，但是也不难，因为它的这个公差的话呢就设计来讲还是比较精确一点的啊，就同时间的话就可以把它给扣进去了，稍微对一下。不过这个扣的这个难易度来讲的话呢，这一款是比不上官方的那么样的一个精准了，毕竟它已经放大了很多。那我们先待会再做调整吧。我们先，哇，这个玩具真的非常的大，在镜头前面展示呢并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啊。然后的话就是把这个部件，大家就把这个部件给整个打直，打直之后的话呢，我们把它呢转到侧边这里来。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有一个结合卡扣在这里，你就记得第一个记得是把这个轮子朝到正下方，然后的话呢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凸的，然后往前面这里扣过来啊，不对，这个凸不关它的事，是这个这边这个凸，它要扣这里斜的这个地方，其实它这里是一个洞，在这个地方把它给扣进去。还有后面这个地方，它这里会有一个凸跟它的一个结合，它自动这两个地方呢会扣到定位，好，这样扣进去。另外一侧也是一样的啊，你要记得把它给转到侧边来，转到侧边，然后记得轮子这个部分朝下，然后这个地方推移一下，推过去，这里，这里跟这里做一个结合，好，扣上 ，OK。然后呢，后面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再做一个简单的一个调整，稍微的去调整一下，确实它有扣进去了。OK， 扣进去了啊。那没有 cut 的一声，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没有 cut 的一声。然后再把这个部件往后放，这个地方整个的往上面抬起来。那因为它这个部件的话呢，好像这个地方是可以做一个分离的，包括从盒子里头拿出来的时候，它也是一个分离的状态。那我们应该是正常来讲是应该放成这样吧。这个部件是前后是可以稍微的有一个小区隔的。再把这个吊臂的话往下放下来，好，体型呢非常巨大的一个家伙呢就算是变形完成了啊。这最后为什么钢会不平，因为这个手爪这个时候是这样子的，记得把它给收进去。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我把它推开要方便我把那两个凸放进去，所以是暂时需要先把它暂时给推开的。那这样一来的话呢，它就有一个基本的一个滚动性了。那最后的话呢，这个什么这两个一个铁球的部分呢，因为刚好这里没有两个洞哦，你可以就是可以放在这儿，那你可以习惯了把它挂到这边啊，我只能说这个挂法我自己还算可以接受了，我还算可以接受。当然这是我们自己去想象出来的。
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机械战队这个 KO 放大版的高塔，从一个机器人到一台工程吊臂的一个并行过程。载具的大小呢，我们做一个跟官方版本的一个最直接的对比，可以说是相差真的是很大。然后在细节的涂装上面，各位可以从侧边这里可以看得到啊，包括这个机械战队的版本是有一些警示标志的。翻到后面来看的话呢，这一块结合了这个部件的话呢，两个的基本的塑胶颜色也不同。然后这一代啊是官方的版本是空白的，然后机械星球的机械战队的这个版本的话是有一个 caution， 还有这个后面一个警示灯的一个样子。上方的这块部件啊，原本的塑胶配色也不同，上方的这个吊臂的话呢，可以说是最大的一个改变了。这是一个官方的版本，它是在变形合体的时候呢，是把它拆下来，然后装到这个，我们直接展示一下，它是这个拆下来之后，我记得它是应该装到这个应该是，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它好像最后是这样子的一个形象，对不对？但是呢，我们这一款的一个机械战队的版本的话，它是直接把它跟这个头的话呢，是直接是做了一个一体的一个变形啊，算是一个蛮成功的一个改模了啊。那它在这个工程的这个叫吊臂的这个形态下呢，滚动性还是有了啊，但是呢，我的感觉呢，并不是非常的流畅。特别是我初拿到的时候呢，这一款的话呢，我很确定它里面应该是有一个水口没有剪干净，所以它是卡住的，因此我这个滚动性受到了一点点的影响。然后上方的这两个这个大铁球啊，我的习惯就是暂时先放在这吧啊。然后的话呢，我们也可以稍微去对比一下，我之前有跟大家做过这一个，也是他们家自己的这一个，是另外一个，也是大力金刚的一部分啊，这个 OK 废炸，两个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对比。严格来说的话呢，如果以他们自家这两款做一个对比的话呢，这一款的质量呢会好上非常的多，整个玩具非常的沉重啊。然后这一次的话呢，第一在塑胶的感觉呢不如他们之前的这个版本，好像有点变薄。第二合金部件呢也稍微有点减少，当然它都是有增加新的配件了啊。那这两个的话呢，互相之间的话呢是有一个高下之分的。那最后的话呢，就跟各位对比一下这个，干嘛把这个头给伸出来，记得把它放回去。那最后的话要跟各位提一下，就是说呢，这个版本的话呢，其实目前大家可能最担心的还是说它会不会顺利的全部出完了啊，但是我目前这个势头看起来的话呢，如果不是出什么意外的话，应该是可以顺利把它给做完的。那至于你能不能接受这一款玩具，就看你能不能接受大力神的这个尺寸大小到什么样的一个地步了啊。本身的话呢，它呢并没有说到非常非常非常让人赞为惊为天人的品质，这一款真的是没有。但它的改模程度来讲的话，特别是这个部件的话呢，又比他们自家之前推出过的几款还来的优秀了啊。但是就是这个比较轻的手感，以及人形下榻，它这个多重关节的这个腿部呢稍显松软呢，在把玩上确实是会造成一些比较不爽的一个感觉啊。那最后的话就是看你到底是要一个什么样尺寸的大力神了，这可能是你最后决定买不买的一个关键了。那今天就跟各位进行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